王祖蓝要当爸爸了。7月13日，王祖蓝妻子李亚男转发了王祖蓝发布一则微博，甜蜜称，今天是我们拍拖的9周年纪念日，很兴奋感恩可以在这个特别的日子宣布我和祖蓝将迎接一个新生命的来临。他还晒出宝宝的 B 超照，贴上一个红心和 wow 的表情包，幸福之意满满溢出。而稍早之前，王祖蓝也逗趣发出一个胖胖的年画娃娃，幸福表示王家有喜。歌手刘维第一时间送上祝福，我的天哪，恭喜哥哥，恭喜嫂子，天哪，小祖蓝要来了，太幸福了。更多精彩请下载